拳啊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和小姨在沙发上，有心思坏事儿了他。不一会战争爆发，你推我挡，你推我挡，这叫什么拳啊？太极拳是吧？哎呦 Quadra kill, penta kill。打不过，你说我最近都长胖了50克了，还是打不过你，是吧？吨位差距太悬殊了，不能跟小姨打架，听到没有？你还搞上太极推手了，刚才啊，挺厉害呀你。